千万去开高八啊，开瓶子有可能赚，拿一亿十亿一定亏。钱多必亏，老王八千万鉴定灵视，三千万挖高宝图，结局凑齐五环之歌。这六十九真他妈性情，前面花了又买了1.5亿，然后我说花果山六十九不行，要立马转门派。我随便说乱，哥你听进去了？跨越难度挑战红神试试啊！身上八千万，死了6-800万，刺激不，兄弟们？这也是资源的一个部分。试试新出的宝宝的威力。花果山刷了新石当头一棒，但是别着急，花果山有无所遁形的才叫花果山，才是取经成功的斗战胜佛，要不然就是个猴。问题不大啊。系统消息没增加吧？是不是系统消息刚才是2，现在还是2 ？OK 了啊，没死，真舒服，血赚800万，根本不用赔钱。宝图跟宠灵视都可以，灵视的话只能鉴定80级的啊。咱们那个特殊金库的1.5亿先不取，是进阶省下来的8000万给你鉴定点左白的灵视。鉴定60的没有必要鉴定60，鉴定60级灵视还不如直接买藏品。鉴定其他部位的灵视虽然会亏钱，但是上限比较高，60级灵视没有上限，只剩下亏钱。鉴定的越多得亏损的越多，就好像拿1000万去开高八啊，开瓶子有可能赚，拿1亿10亿一定亏。看看有没有主播出品，兄弟们来，主播出品有吗？双封印，还不错，法伤结果加法伤，法伤结果加治疗，伤害加固伤，固伤加治疗，固伤加穿刺。误爆加法伤，封印加法伤，速度加误爆，就这么跟你说吧，你10个灵是等于鉴定了0个，一个三条都没有啊！谢谢兄弟的支持啊！知道你是粉丝，干资源比较冲动，所以说我才让你冷静一下。你那 1.5 亿我压根就没给你取出来，这样你就等于赚了 1.5 亿嘛。细水长流，慢慢玩吧啊！69级需要花钱的地方太多了，你慢慢体会吧。老板说取出来干宝图，干宝图3000万就知道有没有了。1.5亿干宝图，那他妈跟他妈1亿开瓶的一样，哥啊！给你一天的冷静期，明天你要说这 1.1 再继续干的话我们再干，今天就干那么多啊！高连直接下号，接喜变异猫灵吗？喜变异猫灵的兄弟建议你直接买猫灵。哎呀我去，60级环装凑一套了啊！哎呀我去，真的女装凑齐了一套了，兄弟们展示一波3000万资源买3个60级环，最理想的情况下亏1000万，亏2000万，这波是高法爆高魔心，一点都不理想啊！4个环，其实我是从来不上头的那种人，但是如果不凑出5环，是不是很难受？我们拿剩下的336万买一些不是特别主流的宝图啊！69会遇怪。境外有高神。女儿存有法波，东海湾高墙法波吧，法波你们去900万了啊！我操，900万的法波，我他妈挖出直接给他摧毁了，妈的，才900万啊！还好没挖出来，真的五环了。